又收到了一个快递，广东寄过来的，拆开看一下。好久没有见到这个样式的洗鼻器了，我记得去年好像修了好几个。就只有一个高档指示灯暗暗的会亮一下，其他都不会亮。拆开看一下。拆这个洗鼻器的话，得把这个充电母座拿出来，才能把这个芯子拿出来。电吹风把它加热一下，或者用那个热风枪把它加热。电吹风的温度貌似不大够啊，吹风机的热量还不够啊，只能热风枪来吹了。热风枪一吹，马上就出来了。应该是这个电机的问题。电机不行了嘛？电机根本就不会动了嘛。老虎钳夹着都转不动，你说这个东西还怎么让它来？搞一个新电池。试一下看，可能有个 LED 灯好像有点问题，但不影响使用。行吧，就这样吧。OK。